持续蔓延，相关部门紧急组织救火人员前往扑救，包括专业的消防员和当地特有的打火队。3月31日凌晨，21名打火队员和向导前往龙山救火点，集结途中遭遇风向突变，被山火围困，只有3人侥幸逃脱。1年前，同样是凉山突发山火，夺走了31条人命。为什么近些年凉山州山火爆发越来越频繁？为什么每一次山火爆发，总会发生类似10几人甚至几十人牺牲的悲剧？地理条件看，凉山州森林覆盖率为45.5%，排名全国前列，主要树种是云南松。植被茂盛意味着可燃物大量存在，除树木本身，森林地表的腐殖质也会产生大量可燃气体。而云南松的松节油含量高，燃点低，遇到一点点火星就有可能燃烧。今年1月份到3月份，凉山州气温高，降水少，其中西昌市的平均降水比往年同期降低88%。这些不利条件堆积到一起，让凉山州的森林成了一个巨大的火药桶。一根没有熄灭就丢弃的烟头，一张扫墓时没有烧完的黄纸，甚至不知道哪儿来的一声雷响，都有可能引发一场灾难。凉山州的森林草原大多人迹罕至，交通不便，很多地方车过不去，只能靠徒步。等救援人员赶到现场，火势往往已经蔓延开来，想要扑灭已经点燃半片山的大火，但是想想都令人绝望。用水浇是个好办法，可消防车开不上山，设置隔离带也可以，但没有大型机械，人怕是还没挖好隔离带，火就烧过来了。有网友说，可以用直升机灭火呀，那多方便。能说出这种话的人，首先电影看多了，没考虑过大凉山的经济水平，其次就算能从省内其他市州调来直升机，也不可能在第一时间投入救援。所以每次凉山州山火爆发，第一时间赶到现场的还是人。在这里的很多县乡，当打火队员是一种坚持轮班制度，人们也都自愿守护着身后的大山。多数时候火情不大，靠着人力设置隔离带，再用羊皮袋装水和免明火的土办法能够解决。如果遇到气候条件恶劣导致的大火，也只能先靠人力尽量控制住火势，再从其他地方调集力量支援了。Send her no more.